早上，因为今天有几个小姐妹过来我家玩，她们已经到了外面，我们现在去接她，走。不许了吗？来，走。我们今天准备搞一个活动，就是菊瑶。菊瑶比较流行在于阳江还有湛江，是比较原生态的一个活动。煮点凉茶，因为今天菊的那些鸡呀、还有其他食物都是比较上火的。这帮小姐姐的好勤快哟、准备搅点蒜。堂哥过来了，听到我說有美女，馬上就過來了。誒，我還未過啊！我把別仔個涼茶，你要喝嗎？不要，哦，不要。有點嫌棄哦，你們。沒有啊。我堂哥說拿點生蠔回來燒烤，也好哦。看到你們這幫美女過來，他就下血本了。準備釣雞，要把這個雞瀝乾水分，瀝乾水分，然後再醃製，比較好入味一點。大概釣半個小時就可以了。現在去摘點蔥回來。哦，這隻腳呢？這樣子。哦，又打，又打啊！好耶！这里都是我家的。都給咗。年的大樹多年。到啦，把印在哪邊呢？喺哪邊？掹走個。摘點芫荽做配料。倒沒？倒哦。好。这鸭蛋是我腌制的，拿这个菊瑶。准备去找一块田地有泥的地方，垒窑。要测试一下风味，风往这边的就门口向这边，到时候垒窑的时候就不会那些烟不会熏到自己。表哥好帅啊！让你管呀！不要。表嫂在路上了。比我哥大都该血这样。加油！要用2个窑吧，有3个鸡啊，表哥。我还有2个油窑。对啊，太多食物了。准备封顶了，已经弄好了。我想炒到臭的。封顶要放鞭炮啊！哦，就是说，嘣嘣嘣嘣嘣嘣，楼盘好像封顶要放鞭炮的，要庆祝的那种。好，可以了，拜拜。好晒美啊！我们现在准备起第2个窑，这里弄了一个，因为食物太多了，一个装不下，要2个。对吧？不好意思，有点膨胀。就我准备烧火。
去那边。我想要点了。你去哪里了？现在阿姨妹在开火了。对。这一回。谢谢。表哥带回来了好多生蚝，准备烧蚝。你们弄得怎么样了？你去哪里拿的生蚝？那边买的。哦，买的。这个鸭蛋要用纸巾包好。腌制鸡，把这个葱塞进它的肚子那里。还有沙姜呢，沙姜在镜里面做吧。还要放蒜，也塞进这个肚子。沙姜，满满的。放其他调料，放点。还要放鸡粉、盐焗粉。放酱油，还要放蚝油这些，放多一点，配料就好吃。然后开始按摩鸡，放点蒜，好，放在这里腌制20分钟，然后再包起来就好了。放葱，不塞进鸡的肚子。这样子哦，那原来刚才我不是你这样子的，我直接塞到鸡的肚子。塞完之后再塞肚子。看一下堂哥在这边。超蚝，就是这种，是堂哥刚刚拿回来的。先吃。今天我好自由，我都不用干活了。今天因为人多，都可以帮我干活。我要记录你们在干活的样子。堂哥在洗生蚝，准备蒸几个来吃。算不听话。都少。准备蒸几个蚝吃。堂哥去买炭了，这些蚝本来是拿来烧烤的，然后没有炭，堂哥去镇上买了。我们先煮几个解馋，放水。好火。准备包鸡了，用这个砂纸把这个鸡包起来。我们还要用锡纸再包一层，包几层吧，这样。这样包紧就可以了，锁住它的味道。
还有呢？还有什么吗？那边在包了那个，我们还焗一点鸡爪，还有鸡翅，都腌制好了，然后还要放点香菜，也要把它包起来，这样焗也才好吃。吃点生蚝先蒸熟，拿点芥末吧，还有刀。蒸的太熟了，这个都缩水了。过来吃啊，你们！已经忘记你了，已经忘记了。好，修好没？我真的已经忘记他们了，他们在烧那2个窑，和表哥一起。这个泥差不多可以了，烧到红红的就可以了。这个温度要超过100度，热一点就那些食物就好熟一点。先挖个坑，然后把里面烧出的那些烟炭埋在这个坑这里面。把这些扒拉出来，然后我们就准备放食物进去了。把窑顶揭开，然后放食物进去。表哥来了，不是堂哥来了，2个哥都在这里。把这些泥压碎，然后就再放食物。放雞，好多灰啊！冇搞笑，可以嘅嘛？快！快點啊！没有。好，那可以看拔起来。怎么个快？这个子呢？打丝可以行。盖上个平的。好不好吃？好吃。给个5星好评。现在吃的是阿鱼妹亲自腌的咸鸭蛋，超级好吃。轻轻的压起来，縮到咩啦？轻轻的压。这个泥还有一点余温，趁这里还有一点余温，我们把剩下的食物放进去。说好鬼我爷爷个呢。我呀，这还有玉米。盖斑汤水。好呀。冇奶飲料流啦。個包咩咯？我番薯炒麵。哦，嗰包有包飯，嗰包高飯。冇阿姐，真是喜欢吃熬。大家在围观，就你一个人在这里干，是不是？我呢你。做個好。真係氣鬼。现在准备开吃了。哇，好熱！哇，看一下那个鸡，好雞好靚。得拿啫，拿得屁用。哇！哦。打實到媽媽過啊，好熱。好。你冇睇。给你开一个，来。哦，堂哥这边说要摆摊了，他烧的好。堂哥烧的生蚝真好吃。哦。有味，好吃。好不好吃？好鲜哦。对啊。活动结束了，他们都已经回家了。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喜欢音乐的记得点钟，拜拜。Hello， 大家好，我是阿姨妹，我们准备出去捕鱼喽，出发喽！
小心哦。你看这个潮水多满，那个网都差点看不到了。这里最起码有2米深了，不知道能不能勾得住网笼哦。潮水太满的话，很难起笼的哦。有点虾哦，今天看到，你看，满笼都是虾。哇，今天的虾好多哦，泥虾。这里有一个寄居蟹，这个煲汤还不错，放了它。嗰批蟹仔8度啊！还有大螃蟹，哇塞，这个螃蟹好肥哦！哇，有鹤鳝呢！来，哇塞，小心哦，好怕它会跑，我要锁喉了。噔噔噔，2条哎！1条笼里面有2条鹤鳝哎，而且个头都还不错。啊，看，蛮大的。哇，好大，受伤了，它在那里搞来搞去，应该被螃蟹咬到了。这种虾虎鱼是长不大的哦，它最大呢就是4到7厘米左右，这个还会大一点点，这个属于适中了，这个大小。这里有几种虾哟，一种是白虾，一种是泥虾。这种呢就是白虾，这种是泥虾。泥虾好养活一些，白虾不好养活，它一上水就马上缺氧了。所以这个价格是不一样的，这个白虾的价格会稍微低一些，这个泥虾的价格呢就会稍微高一些。泥虾的口感是脆口的，这种白虾就会比较清甜一些。看今天的虾蛮多的。你们知道这种叫什么鱼吗？我们阳江话叫做来罗公。这种鱼呢，它是长不大的，就是这么大的。一般我们都是拿来煲汤的，放点瘦肉，直接煲汤就非常鲜甜了。这种学名应该叫做海燕鱼吧？海燕鱼跟它长得差不多，它的外表是比较硬的，口感上比较不太好，所以煲汤的话会比较清甜一些。这种一般都是建议来煲汤的。今天的潮水太满了，不好起网笼，所以呢还有2个网笼没有起，直接回家。给大家看一下今天的渔获，哇塞！今天抓了好多泥虾，全被网友预定了，还抓了一些虾虎鱼和2条鹤鳝。虾虎鱼就是我平常所说的暗仔啊，就是这种啦，统称暗仔。这些都已经被网友预定了。回到码头了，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喜欢鱼妹的记得关注，拜拜。Hello， 大家好，我是鱼妹，今天我又来赶海了，好久没过来了，今天刚好选择退潮的时候过来，来看从树林这里翻一下螃蟹。哟，这里有一个青蟹，看到吗？哦，它咬住我自己放的腿，这个太小了，不要了吧。
哇，这里有好多小鱼仔。来，这里，这条不知道是什么鱼，好小的。来，这里还有那么窄，看到吗？游走了。这边还有稍微比较大的弄仔，跑得好快。啊，这里有一个螃蟹哦。不过这个要是在我们家里的话，这个就可以卖钱。不要吧，太小了。这里有一个小螃蟹的脚。哇哦，这里又有一个螃蟹仔。哇，要是这个抓回家卖就好了。估计好久没来了，基本上每个石头都有。但是怕回到家这些，哇，这里又有一个，过来。这个超小的，我们家起地笼的时候也有抓到。这个就是小青蟹，不过这些都太小了。哇，估计好久没来了，这些螃蟹都在等我。这些小螃蟹要是交给那些鱼贩卖给鱼塘的话，养到4、5个月就差不多可以变成大螃蟹，就可以卖给市场了。这里都是螃蟹的脚印。哇，就在这里，它自己躲在这里了。应该是刚撞进来的。哇，这里又有一个，2个，一块石头这里有2个，不过那个跑了。啊，这里还有一个，那个跑不了多远的，这里又有一个小的。这里要有一个，然后那只呢？那只在哪里？抓起来看一下。还有吗？哇，一块石头有3个螃蟹，2个大的，1个小的。快去把这个抓了。哇，这边的石头还有水的。哇，这里也有膨旗，不过不是青蟹。惊不惊喜，意不意外？今天真的好多收获，不过那些螃蟹都比较小，都没要。要是今天晚上养得过来的话，就可以带回家卖了。这块石头就是刚才在那里抓到3个螃蟹隔壁的。哇，这里又有一个，我看到了。哇，小的，不过这些是小的。我怕回到家这些小螃蟹死了，所以不敢带，就放了它吧。走。这个没有，走，下一个。
我刚才以为是什么在动呢，一直在摸，要是被它咬到就不得了了。3个了，那个小的全部没要。今天抓了好多小的，翻了好久才能看到这些大的。那边也定了。哦，我看，哇，这里有一个大螃蟹，哇，这个超级大的。哦，这个比刚才那2个还要大，这个好大力气哦。然后看我这里的。都进不去了。哦，咬住了这个兰口。哦，好大力气哦，这个。这样子吧。我怕它掉了。进去了，进去了。再摸一下这里面还有没有东西。我感觉这个石头也有，但是这个石头实在是太大了，我翻不动。走，再去看一看。这个篮子刚才弄得有点脏了，在这里洗一下。你看这个水好清澈。全是鱼。这个螃蟹跑不掉的，所以这样洗也没有关系。这个螃蟹都被我咬晕了。这边休息一下，看那边有好多人过来这边赶海。现在差不多早了，大家都陆陆续续的都回去了，那边也好多，但是相机拍起来的话，放海。滚晃。哦，有好多条狗啊！4条。好的样子。哦，跑了，有一个小小的螃蟹跑了，有膨鳍。这个就是发财蟹。发财蟹，外面的人好多人都吃的，弄这个做那个醉蟹啊，还是凉拌啊什么。我们这边就很好吃这种。这几天都是水尾嘛，然后家里又没什么货抓，然后没有什么，我爸妈都没有出海，我就过来这边。这边没货的，那边还多一点。
没什么货，洗个手套，然后准备回家。我从中午就过来了，然后翻了差不多1个下午了，现在都涨潮了。从退潮的时候就开始，摸到反涨潮，所以赶海都很需要时间的。走啦，洗干净了，走。来给你们看一下今天的收获，就几个螃蟹。还是一个我忘了。现在准备回家了，都涨潮了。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喜欢鱼妹的记得你们说拜拜。回家。起来天都亮了，喝点粥，然后出去赶海了。洗澡了，在等，因为现在没水开船。我在楼顶观察一下水池，还没有水开船。刚才看了一下水池，已经有水开船了，准备出发。长得好大呀，海鸡，它们都是在海边。加油！去吧，走吧。还有没死大货！哇，好多的青苔呀！上货！一坨青苔，把青苔扔了先，还有一些小鱼仔也放了先。这里有一条金骨鱼，放了。这是鱼苗。哦，游得好快哦！第2个笼连着。哦，这个好重，这个要我爸来才行，这个太重了，里面全是青苔。这几个螃蟹分类好行。哇，这条鲳鱼吧，大是吧？大油辣。大油辣，哦，也是油腻。这个青苔分好些。有一条黄鱼，搁浅了。挺多的。条仔，哇，这个牛仔，这个个头不错，都好肥啊！今天的牛仔。哇，布满了螃蟹，哇塞，这个是现捕来的母蟹，这个，对，这个。蟹打螃蟹，还有一个花蟹。哇，全都是蟹，不得了了，这个青苔还没那么多呢。
把螃蟹分类一下。哦，你看这个膏蟹，好肥啊！很棒的。放了两只吧。哎呦！花蟹、虾仔，你看品种不一样的哦，这个是蓝色的，然后这种是这样子，品种不一样的，但是他们称呼都是虾仔，我们这边统称虾仔。有一些地方这个叫做花蟹，这种还是叫虾仔。哇！还有一条鬼婆，哎呦，还好生猛哦，就是柠檬，把这垃圾分好先。哎呦，好生！哎呀，好痛啊！天哪，这么小咬的我，啊，都有印子了。这些小螃蟹等一下拿去放了。等我一下。哇塞，全是螃蟹，都挺小的。哇，好多！等一下要一起放了，把这些小螃蟹放了。等一下一楼了，去他们那边放了。哇，还是好肥！哇，走火！这里有一个大螃蟹，超级大的大螃蟹，发财了！看到吗？我倒出来再看吧。哇，这个是膏蟹。哇塞！天呐，你看这个真的在这一盘子中的蟹王，把蟹王抓起来。哎呀，肥到发黄啊！这是母蟹来的。又一盘小螃蟹，起码有1桶。哇塞！仿佛看到明年开春的时候，大收获。一般春天都会比较多货一点。看小螃蟹都到桶了。
桶都装不下了，要拿来装。装的太满的话，这个桶会那些螃蟹会爬出来。我们现在去另外一个滩涂把这些螃蟹都放了。抓不起来，蛮抓紧。lớn cũng không. Đi. Người ta có để phóng khoan thu rồi. Bị tao mà thụ lên. 今天回来的比较迟，不知道这点鹌仔有没有人买。走，我们过去出来问一下村。妈。難死咯！好大哦！買㗎。Cái này không đào đá chứ không đào hả? Bao cái đúng không? Đi thao mai mai để thao. Anh xin ngắm xài à! Ngắm xài xanh xin à! Sao mới tính bài lại? Thầy mày có làm gì đâu mà thầy mà mày bao? Ngon, cũng thầy. Bài xuế à? Cánh. Cảnh gì在努力的。卖完了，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喜欢你们的记得关注我，拜拜。